我想去垃圾桶那里玩。不行，垃圾桶那里很脏。不脏，我就想去。那你掉下去怎么办呀？我自己爬上来的。那你玩吧。哦，哎呀，我的孩子掉下去，谁来救救我的孩子呀？那我来救救。别去，佩奇，很危险，你救不了。啊，吓死我了！你救不了，谁还能帮我救救我的孩子呀？这个瓢虫嘛，你行吗？可以的。千万别掉下去呀！哎呦哎呀，我的鸡呀，受伤啦！我的宝宝怎么办？